经常做口播视频的小伙伴有福了啊！求实音效库这次迎来了重大更新，专门更新了口播类视频的专用音效。比如你想强调重点，试试这种音效；想出个标题，这个咋样？情绪都说到那儿了，就缺一段小小的短配乐。我都帮你按照使用场景中文分类整理好了，剪辑的时候你按需拖进来用就可以，口播视频的质感马上就能拥有，省时间提质感。音效这块求实真的尽力了，而且音效库每周都更新，比如上周更新的胶片转场故障类音效就深受粉丝的喜爱，还等什么？下方小车